讲一嘴思念的茶，配一片故乡的话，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。欢迎收听《故乡生活大故事》。刺桐树，刺桐树好花枝，春天若到笑眯眯，花蕊开甲红记记，亲像少女抹胭脂。刺桐树半天悬，夏天若到树叶暗，繁花落尽为啥款？亲像阿娘仔小花丛，刺桐树有五梦，秋天若到树叶落，秋风无少咱花丛，期待春风来听痛。刺桐树无怨叹，冬天若到树枝寒，树叶拍落毋惊冻。化作春年落土淡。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大故事第158集，欣赏的是台南的南淑珍老师所带来刺桐树。所以，今日邀请那老师来跟咱分享这首诗创作的背景甲含义，也有这内底重要的单语文用字。这个刺桐吼，这是咱原住民象征迄个四季的树。春天就开花，夏天的时、热天的时拢落了了，到秋天叶啊落到了，所以我写这伊的生态啦。但是我是咧感觉原住民的树啊吼，这台东迄度有咧报这丛树，啊这刺桐我当时咱无注意看，台南可能有卖款啦。空主庙对面迄个巷啊有种，我头去嘛毋知影，到尾我伊吹出来，啊伊红花，这当看原住民就是看时间的花啦，啊这若开花就是春天啊啦。这个五梦第3段，这个向往吼，五梦就是希望啊，我五梦，咱台语应该是讲五梦，讲较无讲希望。落土淡的淡，淡3点水，一个沾人生的沾，淡的土较淡淡嘛，湿的啦。像这落土淡，若落土以后会烂去，就做肥料啊嘛。这春天的时吼。少女抹胭脂，就安尼足青呀。但是到热天的时，就好啊足悬啦，伊发靠甲迄个叶啊足暗啦。树叶暗吼，我写艳就是暗，足茂盛，迄种就开对叶啊去，啊亲像安尼啊小花丛，啊刺桐树有五梦，伊即马就是讲连接第2段吼，啊五梦是安那无要紧啊，啊落土，秋风都甲咱拍落，无烧咱花丛，啊就搁等。春天来，等待春风来听痛。到尾啊吼，冬天若到树叶寒，亚运的关系啊，树叶落落土骹，毋惊冻啊，化作春年更复花。刺桐树，好花枝。春天若到笑眯眯，花蕊开甲红记记，亲像少女抹胭脂。
刺冬秋半天悬，夏天若到树叶暗，繁花落尽为写款，亲像阿娘仔小花丛。刺冬秋有5梦，秋天若到树叶落，秋风无少咱花丛，期待春风来疼痛。刺冬秋无怨叹，冬天若到树枝寒，树叶拍落毋惊冻，化作春年落土淡。刺桐伫过去是咱台湾的先民非常重要的一种树木。算来去，咱邀请花草食物专家杜妙仪小姐为咱来做详细介绍。刺桐花吼，红色的花开足水的，啊，伊一蔓一蔓吼，那像迄看迄个天堂鸟那样小可色，吼，所以讲刺桐花花开的阵其实足水的，因为伊是红色的，红色的花当然是大家拢足爱的吼。啊，但是即摆因为老树，足侪老树拢已经掉藤，所以有当时你看到花个较无遐尼济。吼，啊，刺桐花，这是原生的树种嘛，吼，会当发真悬嘛。所以你看到的老树拢真悬，但是因为伊毋是讲真紧的让断，伊的树干吼无讲介大丛，但是其实伊已经几百冬啊。啊，刺桐花吼，像爸母祖拢会用刺桐花开来安排因做事啦，还是讲要去看要掠鱼啊啦，啊甚至拍啦，吼，伊拢会用什么时阵啊？可能刺桐花开的时阵，咱做什么代志？所以讲有真侪人拢会甲迄个这个刺桐花当作是爸母祖的一种兴趣啊。但是你要做这种刺桐花的迄个调查吼，田野调查，你会当看到真侪，比如讲100冬，还是甚至200-300冬的老树，差不多每一丛拢着虫害啊。所以有当时我对迄个朋友去看迄个老树吼，顶悬拢是搭足侪迄个要掠迄个虫的。所以你看到刺桐花，你会感觉讲，看咱这个爸母祖上界有这个象征意义的树，嘛是已经拢是掉藤破背安尼。刺冬秋无怨叹，冬天若到树枝寒，树叶拍落毋惊冻，化作春年落土淡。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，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蓝秀珍老师写诗，杜妙仪小姐主题讲解，府城小花女的3姊妹吟诗，专门客电台制作，公司主持。非常感谢你的收听，咱后一届再继续空中再会。